会响。溜了。啊！怎么办？在这，泰叔。哎，今天要找你赶海哦，请抽烟。走。现在我们已经来到了海边哈。泰叔昨天是放了酒坛哈，放了多少个？10个酒坛子。我们去看一下有没有货。走。这个时候有螃蟹。有螃蟹，这个季节哈，青蟹是吗？青蟹可以。很多小螃蟹、跳鱼在这里是最多的。这旁边都有螃蟹爬过的痕迹哦，看一下会不会有螃蟹到这里面啊？慢慢倒，不要给掉出来。没有东西。哎，有泥鳅一样的东西。会响。哎，有蟹。石头蟹，好大只。这个是什么鱼？蟹虎啊。蟹虎鱼是吗？你看，在这个螃蟹咬了一个洞。泰叔说以前都是用小螃蟹去钓它，贵吗？70多块钱一斤。一斤70多。那这石头蟹呢？这个便宜一点。便宜哦。20来块，30块。这是我们的第2竿。会响就是有东西。也是海蜈蚣，然后一个海蛎螺。那边空壳的都是给它吃光了。所以在这个海蛎的培育区会有很多海蛎螺，还有青蟹。这里水会动，肯定有。你看，哦，有章鱼。章鱼。第4个，好像没有，也没声音。这个没有东西，是空的。哎，有那个油羹啊！哎，在这有这个，还有一条。这是油鳗啊，不是油羹啊。油鳗是吗？啊，有响，有东西。哦，2只石头蟹。第几个我都忘了。哎，有蟹，看到爪子了呗？哎，2只青蟹。看一个没脚，那个是软脚了，你看，软脚了是吗？学泰叔的。下一个。啊，有这个，还是这个蟹虎鱼，没有声音，空的，没有。这是我们最后一个了啊。有青蟹。溜了。啊！怎么办？在这，小心。你看这么快，去年的老蟹都是黑的。没了。看一下，这是我们今天全部的收获啊。你放的是什么饵料？那个蛤蜊打碎了就可以。蛤蜊打碎放进来就可以。腥味很大。焖一下就可以起锅了。都我没加什么味道，这原汁原味的。这还是去年的老蟹，过冬的，我都看不出来。今年的还没的，挺小的。这么哇，高味道酱酒，蛤捞对的。对，蛤捞。